最近这30天，老板在和面的时候被电得哇哇叫，于是老板把所有的插头都拔掉，结果呢，拔掉之后也被电了。现在老板都不敢碰这个和面台了。仔细看，现在有200伏的电压。你这个插电了吧？没插电，也漏电。那你这个电的你还点不清了呀？我这大前头就感觉当时就我知道是哪个漏的电？这个没有，就这个漏的。你把这个插销拔了。我这插销在这拔这了，我那边有钱。现在把电源的移动插排拔掉，仔细看，还带有电压。用的那边的。还带着电呢？那咋回事？还有哪个插的了？没插子啊。那不可能，你没插的嘞。你看看，这个是人家这个没插，这个是插这个才着了，这个比方插这个才响了。那没有电。你旁的那还有插电器的东西啊？这个。这里有一个摄像头，是它的原因吗？我们把它拿下去，再测量一下这个金属台面，依然是带电的。现在插头都拔掉了呀。插电地方。这个呢？这个用插电吗？这个不用啊，这个插的电了吧？没有，插着呢。这个插着呢。这个没事啊？这个插着呢。这个插门是关哪的？关着我将来车子来的。把它拔了。还带电了？你看它没有这个冰柜，没插电地方，我这个插板是。所有带电的插盘都已经拔掉了，现在是一个黑色的插头是冰柜上面的，但是电源进线已经拔掉了呀。仔细看，指示灯还在亮着。这咋亮着灯了？这个通电了，这个通电。你把它拔了。这咋还带着电了？这个没电，这个是冰箱的没电，我这都拔了，这都，我这个厂这个。这是插头拔了还有电啊？你看，你啥子的？高了又。跳了。那不对。这没电了，你肯定拿这个线这。那个线有电。不对呀。是那个去那个。只要一合上这个普通插座的闸，现在台面上又带电了。我大概已经知道原因了，让老板把这个台面拉出来。这还带电了。这有电了。这没电了。这确定这里边有。再拉，把这个再拉出来。这金属弄的。那你这个地方让你安排的明明白白的。安排的。好了。仔细看，这后面有一个插头。喂。是啊，这个压软机跟这个都有电。老板娘被电的都不敢来了，于是让老板过来解决这个问题。老板又给我打了电话。其实这是一个很简单的问题，但是呢，老板可能想的过于复杂了。双电。双电是吧？好。你别搁着了，我一会儿再说。双。我双。没事，就这吧。这没电了。没事吧？没事了。那这咋啥原因？就这事儿。你过来，我跟你说。你说没插东西，他没插东西，你这啥？这个插头都烂了。这都打出来黑印了。那咋这用啊？你这不这你看那个线头看了吧？换个那个才行了，把那个拔了的，我还是哪个？这是个干啥的？我看。这接的没用。这个。
别用了，那就这个别用了。你看烧的。不用这个，用了这肉不用拿啥子，我换一个线，我线在这。这是一个简单的漏电小故障，但是关于安全无小事。不知道老板这1个星期是怎么忍受的？带电和面是不是感觉很爽？